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的船不是集装箱船，也不是滚装船，也不是化工品船，一条装煤的散货船。我们可以看到煤码头都是很干净的，打扫的一尘不染，黑鞋子踩上去还是黑色的。卸完货准备出港，散货船的意思就是装载非包装货物，比如粮食、煤炭、矿砂的。船名 Peace， 中国香港籍，船长225米，船宽32米，标准的巴拿马型船，就是这个船宽刚好可以通过巴拿马运河的船闸。现在巴拿马运河的新船闸也拓宽了，你们知道是多少米吗？船员升起了红白旗，把我带到驾驶台，船长也准备好了。这些卸载的煤是从印尼的加里曼丹岛进口的，印尼煤含硫低，健康环保，也是我国的重要进口能源物质。像很多港口城市都是用来发电发热，有了它就能吹空调、洗热水澡。这种成熟船型都是7个舱，可以看到甲板上还洒落了不少煤，估计攒起来也得好几吨，到时去到海中间用水一冲就干净了。全部还给大自然，尘归尘，土归土。这船一共能装多少煤呢？其实我也不知道，但如果根据它进港吃水和出港吃水相差了8米，再乘以船长和船宽，就可以用曹操他儿子称象的原理算出大概的排水差是5万多吨，有点像小学数学应用题，当然肯定不精确。很多船员在甲板上工作，穿着黄色的衣服，像一群勤劳的小蜜蜂，主要是收缆绳，还有为我下船放置舷梯。船在内河航道显得非常的庞大，旁边穿梭的小船一不小心就会进入我的毛区。一路上左边的江景房很多，经常有粉丝说看见我的船，应该都是住在这里的吧？不知道我刚刚招手有没有看见？这里放梯子的时候，我一般会放右边，因为右边之前没有装卸货，会比较干净些。分享一个驾驶台的挂图，在国际上浮标分为2个系统 ，A 系统和 B 系统。一种进港时左红右绿，中国就是 A 系统；一种进港时左绿右红，日美就是 B 系统。这有点像开车也分为靠左和靠右2种不同的国家，但在海上我们一律靠右走，只是航道左右的标志不一样。跟船长告别后，我就下船了，他要继续去印尼拉煤回国，为社会主义建设添砖加瓦。这时夕阳出现，日落与孤星为伴，日出与海鸟同行。我是堆不一，点赞加关注，带你体验真实的异国海上故事。